走。慢走。这次要不是我反应快，李奶奶得被你吓死。看来我得想个办法治治你这一遇水就现原形的坏毛病。好了，你快去把衣服换了。去吧。哦。帮我通知研发部的董经理，让他喊上人晚上开视频会议。我有重要的事情交给他。巴顿，好巧啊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江素素呢？哎，别说你穿西装的样子还挺帅的嘛。江素素这个女人别的不行，看男人的眼光还是挺高的。哎，巴顿，江素素给你多少钱？我出双倍离开江素素，成为我的人。哟，还害羞上了？你要是没拒绝，我就当你同意了。来，我们先加个好友。哎，江巴顿是我的人。你，江素素，你干什么呀？哎，你看，巴顿和总裁他俩多亲密啊！江总还亲自喂他吃东西。就是就是，肖特助，您和江总关系这么好，依您看，他和巴顿这次能坚持多久？一个星期还是一个月？我猜能一辈子。你刚才那句话什么意思啊？就字面上的意思。老肖，马上就要水漫公司了。对了，这次李董的事情解决得不错，你也帮了不少忙。今天晚上去我家吃个便饭庆祝一下。行，反正白吃白喝我最在行了。既然你们当东道主，那实在我负责好了，保证让你和那个巴顿满意。那晚上见。上次听素素说巴顿特别喜欢吃鱼，这些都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食材，来，快来尝尝。素素你也吃。你怎么不吃？不给我面子啊？吃吃。多吃点儿。啊，他这是？哦，没事，他可能有点身体不舒服。啊，我还以为做的不好吃呢。没有。我们吃。我早就跟你说了，不要和我用同款手机壳，拿错了多尴尬。你为什么不问我的手机密码？为什么和你的一样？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。再说了，咱们这么多年好朋友和合作伙伴，拿我生日当手机密码，不是很正常吗？这充分说明了你对我的信任啊，果然够义气。你不用觉得尴尬，咱们在一起共事这么久了，我是不会误会你喜欢我的。你没有误会，我确实喜欢你。